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阿汤的历史世界，创作不易，感谢大家支持。当下中国的经济已经成为世界体系中的最大黑马，体量与增速赫然拔群，无论各国投来的目光是艳羡还是嫉妒，都无法否认中国已经成为拉动全球经济发展的火车头。但这种狂奔态势是在近20年才露出端倪的，早期的中国经济完全是另一番模样，全国 GDP 总额304亿美元，人均119元，外汇可以忽略不计，贸易惨淡，工业停滞，5亿人口的大国经济体量还不如几千万人的英法德，多数人都挣扎在温饱线上。与近30年的活跃辉煌相比，那时的中国经济简直可以说是黯淡死寂，以致一些当代经济学家提起新中国前30年的经济战略时，总是批判良多，对毛主席推广的公社模式深表质疑。然而，用当下西方的自由市场经济理论去评判那个特殊时代公正吗？李怀英教授认为这是狭隘且有失公允。为此，他以当时的全国局势为底色，具体经济策略为例证，全方位驳斥了经济学家们的批判观点，辨析新中国前30年经济发展战略为什么不能用 GDP 衡量，为那沉寂而苦涩的30年证明。结合他的观点，我们将经济放在历史和国内外大环境下，去看看毛时代的经济发展受哪些约束，推行的政策到底是好是坏。提起中国前30年的经济惨象，经济学家们总要搬出自由市场经济与当时计划经济对比。新古典经济学认为，一个国家想要快速发展，必须融入全球体系，通过充分竞争赢得市场机遇，从中获得利润的同时汲取更多新技术，实现技术和经济的双重收益，完成农业到工业的产业过渡。第三世界国家的主要优势是劳动力丰富、低价，可以接受发达国家转来的低端产业加入美元体系，通过 GDP 总量确认国际经济排名，从低收入国家慢慢向高收入国家发展。林毅夫等经济学家以此为标尺，批判建国初期毛推行计划经济，极限压榨经济去发展工业，严重违背市场原则和比较优势，结果导致经济结构失调，发展失去活力。而严苛的限制导致市场无法发展，就业发展和城市化速度缓慢，劳动力得不到充分利用，民众收入低且分配不均，生活长期得不到改善。相比之下，当时的亚洲四小龙都通过加入国际体系大爆，人均收入将中国内地远远甩在身后，是非常成功的市场经济案例。这套理论看似完美，但放在整个世界去看其实是狭隘的。所谓比较优势和自由市场经济理论，其实是将一个理想国家模型放在理想国际环境下形成的理想结论。新中国刚成立的一段时间里，无论国家自身还是面对的国际环境都不理想，而真去践行这套理论的国家也没有真的实现高收入大梦。数十年的残酷战争和痛苦内乱结束后，中国终于拿回了主权，建立了新政权。然而财富已经被洗劫一空，百姓遭受劫掠屠戮，资源被横征掠夺，留给我们的只有四境的焦土、破败的城市，全国几乎没有工业和产业人才。建国后很长一段时间里，中国的硬件配置和物质基础都低到令人发指，国家领导人都深居简出，身无长物，百姓更是吃饭都成问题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生存才是第一要务，农业生产和实现温饱才是国策之首。对于一个一无所有，为了国家存亡和温饱都要拼尽全力的国家和社会来说，发展经济是一个多么空洞遥远的词汇。隔着70年时间差去批评当时的领导人，批评当时的战略决策，是脱离历史现实的事后诸葛。世界即丛林，怎么可能有美好的公平竞争？新自由经济是理想化的，但国际上没有真正的公平，只有丛林法则，强国有权说话，弱国能被大国对抗的余波掀翻。建国初期，我国战队苏联，从苏联争取了大量工业项目支援，如果进展顺利，中国的军工、核武、工业框架都会很快形成，对长远发展而言是最便捷的方式。然而当时的国际大势是美苏两大势力的角逐，工业发展和援助计划对于中国是命脉所在的大忌，但对两个强国不值一提。因为苏联奉行扩张主义，中苏闹崩，援助计划戛然而止，新仇旧怨之下，中国与美苏关系同时僵化，又积贫积弱，没钱没技术，成了国际边缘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加入国际体系这条路已经完全堵死，
后面的比较优势、市场竞争根本无从谈起。相比于当时处境尴尬的中国内地，亚洲四小龙香港、新加坡、台湾和韩国都融入了国际，凭劳动力优势抢占低端产业，发展贸易，迅速迎来经济腾飞，20年后实现产业升级，渐渐步入发达行列。四小龙被视为西方经济成功范本，但细去看就会发现，这些地方并不是靠公平竞争上位的，而是搭上了西方的便车，加入了西方地缘政治棋局，成为美国盟友，获得相应的技术支持和援助。这几个国家和地区会被选中，第一是因为都很小，单个不足以左右国际局势。相比之下，中印这样体量庞大，有可能威胁到西方世界的国家，并未从他们手中得到决定性支援，反而一直明里暗里受到打压。第二是都在第一岛链上，有利于美国的遏制亚洲大国计划。第三，都勤奋耐劳又向西方，便于掌控。而为了搭上便车，这些国家和地区都将精英送往西方培养，社会被西方思想全面渗透，采纳西方体制框架和制度，成为美国的军事殖民地或情报站。可以说，他们的经济奇迹并不是公平竞争和市场经济作用的正常结果，而是交易使然。除了亚洲四小龙这样的典型例子，其他第三世界国家通过自由经济实现经济跃迁的寥寥无几。拉美国家作为美国的后花园，虽然承接了低端产业，也很勤劳，但一直被打压、搅乱，没有实现经济腾飞，反而早早掉入中等收入陷阱。而非洲国家更是连西方世界方法的市场准入券都无法拿到，没有坐上竞争桌的资格。放眼世界，中国是唯一保住了国家主权和安定，坚持了社会主义路线，且在几十年后实现经济腾飞的国家。这一切成就都离不开建国前30年领导人的方针决策和整个社会消化创伤的能力。当下，无论所谓发达国家还是专制国家，都在被政治不稳、社会对抗、思想禁锢、资源分配不均、传染病问题、劳动力问题、外部势力胁迫等问题困扰，长久拉锯也解决不了一两个。而中国只用了短短30年间就解决了全部改革。我们为抵抗外部威胁打了抗美援朝之战，先后推行了土地改革、工商改革、三反五反、扫盲运动、妇女解放、赤脚医生下乡、流行病治理等一系列政策，扭转了根深蒂固的封建思想，实现了资源均分之下的劳动力解放，也经历了大跃进、十年动荡等诸多失败教训，最终实现了全方位改革，创造了一个数亿人的基础坚实的稳定社会。现在回望过去，那30年是战后整个社会自我治愈的30年，也是在一条未知的道路上不断摸索、修正、挣扎前行的30年，达成的成就堪称历史奇迹。现在我们像享受空气一样享受国家的安全稳定，政策的正确有效，无所不在的人文和设施基础，总是将一切好事当作理所当然，忘记这些都是那个时代的遗产。经济学数字是空洞的，只有放在国家和人这些主体之上才有意义。现在的经济学家喜欢用经济数字说教，却不谈国家主权的价值、社会稳定的价值、正确政治导向的价值、全民有目标的奋进的价值。这些如果被兑换成经济数字，足以淹没一切西方经济教科书。经济学家以新自由主义经济为准绳，对中国建国初期的政策批判主要集中在第一，市场不开放；第二，竞争不自由；第三，无激励，最终导致经济僵涩无活力，增长缓慢。然而这些都是以现在角度得出的结论，事实上当时的经济和发展政策与他们想象的有很大不同。二战后的世界不像现在这样有序有法、高效流转，很多国家都处于一种混乱状态中，可以开放的市场是有限和有选择的。当时领先的国家都集中在西方，美国、俄国为主，英法、西德、日本等拱卫，中国刚刚被以上几乎所有国家侵略欺负完，且仍被虎视眈眈，主观上不敢向他们开放市场，客观上他们也对中国不欢迎或不感兴趣，完全不具备开放条件。但中国也并不是没有在外交和国际大局中做努力，当时的领导人可以说高瞻远瞩且有胆有识，在扩展市场方面做了全方位尝试。起初中国向苏联和东欧国家争取技术援助，苏联援助中断后改变战略，决定在中国内部建设独立的工业体系和经济体系。在此期间，政府积极发展与第三世界国家关系，与日本、欧洲换缓和关系，向美国示好，以进口先进的工业产品。毛提出，三个世界理念后，我们也对非洲进行了不少援助。作为一个弱国，我们的国际交互其实已经相当频繁，可叹的是形势比人强，努力的效果没有及时显现。
毛时期的经济发展受很多复杂因素影响，我们需要从客观角度去看待。首先需要承认负面性，当时在内外生存威胁之下，领导人和国民对于物质发展的渴求极其强烈，急于求成，为此产生了冒进之风，酿成了悲剧，不仅影响了经济发展，也给社会带来了很大创伤。在对外政策上，由于苏联前期高歌猛进，我们对于共产主义阵营给予了极高期待，以致建国初期对外政策一边倒，过于依赖苏联工业援助，以致俄交后苏联突然撤走技术人员，给我们的发展计划造成了很大影响。这之后，领导层想与美国恢复关系，却对西方思维和沟通方式缺乏了解，几次示好都鸡同鸭讲，错失了一段时间机遇。从客观角度看，毛时代的政策是高瞻远瞩的，不仅打造了稳定的政治体系和独立的国家主权，也完成了思想物质基础建设，影响足以辐射百年，对后世贡献巨大。单看那段时间的经济政策，其实更像是一个实验期。社会主义制度与历史上2000年一以贯之的王朝制度完全不同，一切都是新的，需要领导者自己去开创和摸索，不像亚洲四小龙或后发国家一样有现成的模式拿来急用，可以省却碰撞过程。在中国传统智慧和引入的新体制之间找到最和谐有效的办法，其实相当困难，因而领导阶层一直在尝试调整修正过程中，政策充满着冒险和不确定性，这种试验状态下的及时的正确与准确性不能一概而论，但站在当下来看，土改、农改、教育改革等一系列政策最终都走上了正轨，可以说功在千秋。综合来看，毛时代的贡献是远远大于过失的。中国创造了奇迹，就要用拿出对待奇迹的好奇和敬畏去分析和看待，寻找其独特的规律，而不是简化思维，强行将其同化到某种条框之下进行定义，向某个固有模式靠拢。历史有历史的约束条件和必然性，后世需要从中汲取经验和教训，但不能用后世的标准去指指点点，批判继承的历史是最没意义的。客观评判，不误导舆论，铭记历史教训，批判当下，优化未来，才是学者的责任所在，才能推动社会向正确的方向发展。